据美媒披露，美国在俄乌冲突中动用了卫星侦察俄军动态，并将情报共享给乌军。而这篇报道的配图就是俄莫斯科号巡洋舰沉没前在塞瓦斯托波尔港停靠的卫星照片。请教一下张先生，美国卫星侦察系统对于俄乌冲突走向发挥了哪些作用？首先呢，就是美国的这种天基系统它挽救了乌克兰的指挥控制系统。因为我们知道，在战争的初期俄罗斯实际上是对这个乌克兰的指挥控制的重要节点和设施实施了打击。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它很可能就会被瘫痪掉。但是美国向这个乌克兰提供了数量庞大的信息接收终端。那么这些终端呢，它体积很小，而且使用也很方便，可以直接接收来自美国天基系统的这样的一些情报信息同时也可以实施一些指挥控制的这样的一些功能。这样的话这个乌军的指挥控制体系得以保存同时呢，它可以依赖美军的这种天基系统来指挥控制它的分散在各处的这种小股的部队来不断的对这个俄罗斯实施打击。第二个很重要的方面就是美军的这种天基的情报侦察支持使乌军的它的整个作战效能这个大大的提升因为我们知道从力量对比上来说乌克兰它肯定是处于相对较弱的一方它的力量呢也是相对比较分散的。那么美国的天基系统为乌军提供了信息的指示，提供了目标的指示。这样一来，分散在各地的这种零散的乌军，它可以这个依托这些目标指示利用它的单兵反坦克包括防空这种系统，对敌方的目标或者对俄罗斯的目标实施这个准确的打击。美国军用和商业卫星的结合，无疑是具备非常强大的空基侦察能力。可以采取怎样的反制措施呢？白先生，我们说，如果真的想要跟这个美国的卫星去打一场这个隐蔽和反隐蔽、侦察和反侦察的这个行动的话，那么其实跟传统去跟美国的这个侦察机对抗是一样的。那么你的地面的单位要做好伪装，那么要对自己的这个行动的相关留下的痕迹呢进行很好的处理。那么更重要的就是我们说未来是不是有可能通过这种硬杀伤或者软杀伤的方式对美国的卫星进行有效的打击。这个方面呢，我们说美国也不断的炒作美国以外国家在搞反卫星武器，但是其实美国自己的相关的这个比如说空军的单位呢，也在搞自己的这种硬杀伤的反卫星，还有我们说使用干扰方式来这种压制敌方卫星通讯的各种各样的设备和计划。这些我相信美国以外的国家也有自己的考虑，当然也有很多型号呢正在进行之中所以呢，我个人觉得对于卫星来讲，一方面我们要承认他们在这个高高在上，在天空中是一双很难躲避的眼睛，同时呢就像侦察机和其他的侦察手段一样，那么侦察和反侦察呢要看你的这个军事方面的智慧，要看你的这种相关的技术水平。当然更重要的，最后我们来讲就是在制电磁权方面，包括在制太空权方面呢传统的这种手段那么一定也有它自己的作用。